大家好，我是 Ryan。今天我们把目光转向澳洲，讲述一起发生在加顿的恶性杀人案。这起案件发生在100多年前，直到今天仍未破案。3名兄弟姐妹在一个本该欢乐的节礼日夜晚离家参加舞会，却再也没有回来。他们的尸体被发现时，现场情况极其诡异，连警方的调查也出现了严重失误。这起案件就是澳洲历史上最著名的悬案之一——加顿谋杀案。1898年，澳洲昆士兰殖民地的首府布里斯班以西有一个叫加顿的小镇，当时人口只有400多人。墨菲一家住在距离加顿大约13公里外的一个农场。老墨菲很早就去世了，由墨菲太太独自拉扯大几个孩子。大儿子迈克尔当时29岁，在另一个镇上的政府农场工作。圣诞节那天，他正回家探亲。他有2个妹妹，分别是27岁的诺拉和18岁的特蕾莎，当天也都在家里。1898年12月26日，也就是节礼日那天，迈克尔带着特蕾莎去附近的马场看赛马。晚上8点左右，他和2个妹妹一起出门，准备去加顿镇上的礼堂参加舞会。他们大概9点到达，结果发现舞会已经取消，于是3人又转身回家了。但这一去就再没有消息。第二天一早，墨菲太太发现孩子们一夜没回来，就请女婿威廉·麦克尼尔帮忙去镇上找。迈克尔当晚出门用的是麦克尼尔的马车，所以麦克尼尔认识那辆马车的车辙印。他沿着路去找，很快发现车辙印离开了主路，拐进了一条小道。他顺着痕迹走了大约1.2公里，最终在一片荒地找到了3个人的尸体。而现场的情况远比想象中更加骇人。麦克尼尔看到迈克尔和特蕾莎背靠背躺在地上，相距不到1米。诺拉躺在东边约8米远的地方，身下铺着一张整齐的毯子。2名女性的手都被手帕绑在身后，诺拉的脖子上还勒着一根马具的皮带，明显是被勒死的。3具尸体的脚都朝西摆放，姿态非常一致。麦克尼尔的马也被杀了，子弹打在马头上，马还套在马车的前缘里。迈克尔头部除了被钝器重击，还挨了1枪。特蕾莎头部被钝器击打2下，导致颅骨骨折。诺拉头部同样遭钝器击打，颅骨碎裂，脑组织都露了出来。更惨的是，2名女性都遭到了性侵犯。法医后来发现，她们是被人用鞭子的铜头手柄侵入下体的。警方曾试图找到那根鞭子，但一直没有结果。麦克尼尔发现尸体后，没有第一时间报警，而是跑到镇上的酒吧告诉大家发生了命案。结果一下子来了40多人，把现场踩得一塌糊涂，很多证据就这样被破坏了。在此之后，他才去报警，但警员到了现场也没有做任何保护措施，更没有及时记录情况。这种混乱的开局已经预示了后续调查的失败。墨菲家的另一个儿子叫丹尼尔，他当时在布里斯班当警察。案件发生后，他得知消息便立刻请假赶回家，却发现警方的刑事调查部根本没有行动，甚至有人怀疑这起命案是恶作剧。直到案发第2天下午，调查部才确认这不是玩笑，但也没有马上上报。等他们终于派人到现场时，已经是尸体被发现48小时之后了。更离谱的是，法医的检查也出了问题。第一次尸检非常草率，连迈克尔头部的枪伤都没发现。后来家属要求开棺重检，才从迈克尔的头骨里找到了子弹。此外，法医冯洛斯伯格在听证会上说法不一，有人说他根本没完成尸检，他自己则辩称当时手指中毒，这让他没法仔细进行检查。但另一位在场的人说根本没有这回事。由于警方调查混乱，导致证据被破坏，线索大量丢失。1899年，昆士兰政府被迫成立皇家委员会，专门调查这起案件和警方的问题。委员会最终认定警方存在系统性失职，甚至用了令人无法理解这样的措辞。委员会还指出，警方的态度是对公众责任的罪恶冷漠。
即使调查部负责人厄克特被调职，凶手也始终没有被抓到。那么，当时警方都把怀疑的目光投向了谁呢？警方和媒体当时怀疑过几个人，包括一名流动工人和一名家庭内部成员。但比较有名的嫌疑人是一个叫托马斯·戴的人。戴是加顿镇上的屠夫，住在离案发现场不到300米的地方。有人曾看到他在案发前几晚在那条路上出现，还有目击者说案发几天后看到他在洗一件沾满血的衣服。更关键的是，一名警察在皇家委员会上作证说，戴很可能还涉及另一起命案。那起案件发生在奥克斯利，凶手用一把左轮手枪杀了人，而这把枪可能也用在了加顿案里。1906年，戴以前工作的屠宰场附近发现了一把左轮手枪，里面打掉了4发子弹，和2起案件的枪击数量吻合。戴在被警方问话后不久就入伍，但在1899年5月当了逃兵。此外，坊间一直有一种说法，认为墨菲家族内部可能存在问题，有人怀疑兄妹之间存在乱伦关系，甚至暗示这起案件是家族内部矛盾引发的。但这种说法从未被证实，更多是当时人们对案件无法侦破的一种猜测。皇家委员会的报告中也没有采纳这类说法，但它确实让这起案件变得更加扑朔迷离。尽管警方在案发后不久就悬赏1000英镑征集线索，调查也持续了整整5个月，却始终没有抓到任何人。更让人起疑的是，当时已经有人开始指控警方存在包庇行为，认为某些关键线索被故意忽略，甚至有人怀疑凶手与警方内部有关联。但由于皇家委员会的调查重点放在警方的失职上，而不是包庇行为，这些指控最终不了了之。加顿谋杀案虽然发生在100多年前，但它留下的教训至今仍引人深思。3个年轻人原本只是出门参加一场舞会，却再也无法回到家人身边，而本应追查真相的警方，却因为一次次延误、敷衍和混乱，让证据流失、线索中断，最终使真正的凶手逍遥法外。这起案件告诉我们，司法系统的任何一个环节出现纰漏，都可能让正义永远无法到来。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投币、收藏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我是 Rain，我们下期见。